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田儿真老师，你是谁？是可以。啊，中秋节要到喽，大家是不是准备好要烤肉了呢？除了大人烤肉，小朋友也要准备自己的烤肉趴。所以今天的治疗师脑力游戏时间呢，就教大家如何透过烤肉游戏，可以加强小朋友的手眼协调，还有双侧协调，还有精细动作协调能力哦。可能要不要来烤肉？要。好。游戏需要用的材料有烤肉的器具，可以准备家中的夹子、刷子、筷子，或是玩具用的夹子，家里的塑胶碗盘，或是有还没有用过的烤肉网，也可以拿来使用，可以增加真实感哦。还会需要假装成食物的一些玩具，像是家里的雪花片、积木、串珠珠的积木，或是象棋，或是家里的麻将。我们常常使用到的小毛球，或是一些家家酒的玩具都可以哦。只要稍有一点厚度，片状的、块状的都可以。如果玩具有正反面不一样的颜色或是图案，像是象棋或是麻将，会更棒哦。小朋友可以练习做翻面。这个游戏要怎么玩呢？第一步，用夹子或筷子把食物放到烤网上面。好棒哦！好。第二步，帮每个食材抹酱。贡丸要不要刷？要，不咻。巧克力酱，刷酱油，还有刷什么？沙茶酱。你要刷哪一个？玉米要刷吗？要，刷。第三步，把食材翻面，再翻面。噔，Hello， 嗨，哇，好厉害哟！小香肠也要叫他起床了，就起床了，好厉害！最后装盘，热乎乎、香喷喷的烤肉就上桌喽。在食材选择的部分，毛球是比较简单的，大颗毛球会比小颗毛球再简单一些，厚大一点点的积木也会比较简单。再来是薄一些，但是稍微有点厚度的积木或是玩具。再来最困难的就是雪花片，因为它比较扁，夹起来比较不容易，要翻面也比较困难哦。游戏从2岁开始练习使用夹子的时候就可以玩喽，一路可以玩到5、6岁，让孩子假扮成烤肉摊的老板，爸爸妈妈可以指定要的食物，请小朋友记住餐点的内容，快速出餐给爸爸妈妈。除了练习手部功能，也加强听觉记忆和工作记忆哦。哇，一个玉米跟一个肉肉，可以吗？一个玉米跟一个肉，玉米在哪里呀？我要一个玉米跟一个肉肉，我好饿哦。可以夹给我吃吗？玉米是这个吗？不是啊，那你帮我夹玉米。玉米是哪一个？我想要吃玉米的。哦，上菜了。我要再一个肉肉。妈咪要一个肉肉。对。夹起来喽。哇，谢谢，我可以吃吗？大家给西准备好不专业儿童烤肉摊就可以开张啦，赶快带孩子一起玩吧。那今天我们的游戏分享就到这里喽，别忘了帮我们的粉丝团按赞。对，还有订阅我们的 YouTube， 还有 Telegram 频道哦。下个游戏见喽，拜拜。